之前有一集节目《新世界的财务自由公式》，我提出了快乐事业的概念，建议大家不要把退休当成目标，而是找到一些自己喜欢又擅长，还能够帮助到别人并且换取报酬的事情，一直做下去。影片上传之后，我收到了相当广大的回响啊！我收到最多的疑问就是，到底要怎么找到这些事情？有些人啊，平常工作已经很忙了，回到家只想耍废嘛，周末又被小孩占掉所有的时间，根本没有机会好好思考。有些朋友一辈子就照着爸妈或者长辈的建议选择科系或职业，从来也没有好好思考自己要的是什么，一直也不知道从何想起啊。他们共同的想法就是感觉人生卡住了，没别条路了，就这样了。如果你也有类似的感觉，别丧气，你绝对不孤单，我就是过来人。今天呢，我要分享这本我的爱书《做自己的生命设计师》，来帮助你一步一步设计出属于你的最棒的人生。嘿，大家欢迎回到我的频道。如果你是新朋友，我叫修修。这个频道会跟大家分享科学的方法与工具，来帮助大家工作更有效率，身心更健康。哦，我真的很少看到一本书啊，从第一页开始就这么写进我心坎里的啊，我简直跟啄木鸟一样狂点头。我先举书中的三个故事，他们都会对应到三个书中定义的会让你卡住的无效想法，看看你有没有似曾相识的哦。故事一，艾伦喜欢收集石头，平常啊就热衷于把战利品依照大小、形状啊、种类啊、颜色啊分门别类。他从小就不知道长大要干嘛，所以大学就很自然的选了地质系。过完快乐的大学四年后，他发现自己对地质学家的工作其实不太感兴趣。他没有很想知道地球是如何形成的，也对田野调查、环保工作啊或写报告等等都没有兴趣。他花了爸妈这么多钱拿个地质系的文凭，却不想做相关的工作啊。爸妈又整天在耳边碎念，让他觉得很痛苦，因为他有个排名第一的无效想法，大学念什么以后就得做什么。事实上啊，根据统计，有3/4的大学毕业生后来做的工作都跟自己的主修无关。哦，我就是其中之一啊，我大学念的是电机啊，研究所念的是资工，现在就一言难尽。故事二，珍妮从小到大就是人生胜利组，念了顶尖的法学院，进入专打大官司的知名事务所。她靠着意志力发愤图强，在学业、事业、婚姻等人生的一切几乎是要什么有什么，堪称成功的典范。但她有个秘密哦，她常常在下班之后，在华灯初上的时候，坐在家里的阳台独自流泪啊。她以为获得了这些大家口中的成功，自己就会快乐，但是她一点也不开心。他觉得自己是不是有什么问题啊？怎么早上起来是个光鲜亮丽的人生胜利组，但回到家之后却觉得人生少了什么？自己好像拥有了全世界，但却又一无所有，该怎么办？他的无效想法是，只要得到了世俗定义的成功就会快乐。但事实上是，这条康庄大道不适合所有的人，快乐的人生是自己设计出来的。我就是在10年前就体会到这点了，所以毅然决然的从年薪400万的联发科裸辞。故事三，唐娜脚踏实地的赚钱，一份工作做了30年，房贷快缴完，孩子也大了，她拥有踏实的事业跟人生了。但是每天呢，就是起床上班缴账单，回家睡觉，隔天早上起来也是上班缴账单，回家睡觉，日复一日。多年来啊，不管是在咖啡店，或是在家附近的酒吧，或是在半夜醒来，她看着镜子前的自己的时候，都会问自己一个问题：我这辈子就这样了吗？难道这就是我要过的人生吗？他的无效想法是，一切都太迟了，自己年纪也不小了，想做什么改变都来不及了。但事实上是，设计你热爱的人生永远都不嫌晚。光是在美国，在44岁到70岁之间，就有超过3100万人渴望拥有安可职涯，也就是能够带来人生意义跟不间断的收入，还能造福社会的工作。就作者的统计啊，每个人平均可以拥有3.4段的人生。就我来说啊，华硕2年加上联发科4年，总共6年的科技业业务是我的第一段人生，花了2年去骑车环游世界是第二段人生，骑车拍片邀请 Dan Mace 跟我一起推广台湾的单车旅行是第3段，而我现在正在进行的是第4段。以上这三个例子是两位作者加起来超过70年的教学经历归纳出来最典型的会让你人生卡住的无效想法。
那这本书的作者是何方神圣呢？本书的两位作者，其中一位 Bill Burnett 是史丹佛大学生命设计实验室的教授跟执行主任，就是他设计出苹果第一代笔电 PowerBook 耐用的转轴。另一位 Dave Evans 也是在苹果待过，他负责的是滑鼠的产品行销，后来跟他老板离开了苹果之后，一起创办了 EA 美商易电这个公司啊，在打电动的一定超熟。他们两位2007年在史丹佛大学开了一堂最受欢迎的选修课，就叫做 Designing Your Life， 设计你的生命。两位都是产品设计的专家，都擅长使用 Design Thinking 设计思考这个方法论来解决一些棘手的陌生问题。他们认为，不论是曲线无懈可击的法拉利，还是超轻薄的 MacBook Air， 一个好的设计会让人第一眼就觉得啊，就是他的。好的设计就是有一种独特的样貌，让人打从心里觉得美，而经过妥善设计的人生也会给人这种特别的感觉咯。这样的人生啊，不会是行尸走肉无限重复的，而是不断带来新生命，永远具备创意跟生产力，永远会有意想不到的惊喜在前方等候，令人每一天起床都充满干劲的人生。这就是我现在的感觉。我老婆常常跟朋友说啊，跟我结婚之后最大的感想之一就是永远都有惊喜，永远都没办法预测我明年人会在哪里，要做什么事情。哦，但这几年太刺激了，希望明年可以喘口气。两位教授都是大师级的设计师啊，曾经亲自设计以及主导很多产品的开发，相当熟悉这种先卡住再找到出路的过程，包括他们自己的人生也不例外哦。他们深深的觉得，这世界上最值得好好设计的案子就是自己的人生。于是他们决定协助学生们在大学毕业准备出社会的时候能够快乐并且具备生产力，而有套方法来找出前方的人生究竟应该做什么。如果卡住了，这套方法也能帮他们脱身。他们辅导过无数名学生，从中学生一直到博士生，甚至有中阶主管以及退休人士等等。他们发现呢，就算是史丹佛大学的天之骄子，还有看起来像是超级人生胜利组的这些人，也常常卡在无效的问题中鬼打墙。心理学家称这些无效问题为失功能信念 dysfunctional beliefs， 这是会让你卡住的罪魁祸首，他们会让你丧失前进的动力。所以在开始设计自己的人生前，一定要想办法找出无效问题并且加以破除。这个过程叫做重拟问题 reframing。 除了前面讲的三个出社会之后常常冒出来的无效问题以外，还有一个我们超常被励志书或演讲灌输的失功能信念，就是你必须先找到热情，顺从你的热情才能够成功。如果你还问在念书或者在公司工作的我，我的热情是什么，我应该会跟你讲说啊，就吃跟睡，还有放假出去玩。作者的同事 William Damon 是史丹佛青少年研究中心的主任，他发现啊，12岁到26岁之间的年轻人哦，只有 20% 的人清楚自己想朝什么方向发展，人生想干嘛，还有理由是什么。这跟两位作者的经验相符，不论什么年纪，有80%的人不太晓得自己对什么有热情。职涯顾问那些做出来的测验效果也不大，就算测验做出来的建议你应该当律师或者是面包师傅，你也不太可能突然就跑去做嘛，因为培养热情需要时间。也就显示对多数人而言，热情是试过之后才会出现的东西，要先尝试才知道喜不喜欢这件事嘛，然后才能精通这件事，进而产生热情。所以本书的金句来了，热情是良好生命设计带来的结果，而不是源头。再说一次，热情是良好生命设计带来的结果，而不是源头。好，我统整一下前面提到的四个失功能信念。第一个，大学念什么，出社会就应该做什么。第二个，功成名就就能过上快乐的人生。第三个，自己已经太老了，来不及发展人生的第二春了。第四个，你必须找到热情才能成功。现在我要诚挚的邀请你把这些全部丢掉，因为他们全部都是假的，就是他们害你卡住的。如果你准备好了，那我们就出发吧。作者在书中使用的是设计思考的框架，有些术语可能会有点难懂，所以我把它拆解整理成七个步骤，方便大家理解。设计自己生命的第一步，就是弄清楚自己是从哪里出发的。
步骤一，弄清楚并且接受自己的起点。我在帮人设定运动目标跟规划课表前，第一件要做的事情就是评估学员的身体现况。要一个从来没跑步过的人，三个月后就跑一个全马，第一次练习就去跑 10K， 那下场一定是 GG 啊！设计自己的人生也是一样，第一件事情就是搞清楚自己目前处于什么位置，定出来的目标跟行动方案才会是合理的。我最喜欢这本书的一部分是作者把人生能够顺利运转的四大领域设计成健康、工作、游戏跟爱的仪表板，大概长的是这个样子。你可以把它想成人类的邮箱了。如果你要在人生这条路上前进，那这四个邮箱的指标都要兼顾。这里的顺序也是有学问的哦。健康是放在最底下，代表它最重要，是一切的基础。健康包含了身心灵三个部分。身体健康最好理解嘛，我之前的节目已经分享过很多了，包括你的 VO2 max 啊、肌肉量啊，以及血液检查等等。心理健康也包含了情绪健康，这里我以后会多多分享。灵性的健康感觉有点虚无缥缈吗？但是我觉得你可以问自己一个问题来判断：你有感觉到生命少了些什么吗？还是觉得已经相当圆满了？如果感觉越圆满，那灵性健康的分数就越高。我目前给自己的健康分数是80分，算是还不错啦，但是还有进步空间哦。再来是爱，爱分成两个部分，一个是付出爱，一个是接受爱，两种同样重要。而付出跟接受爱的对象最重要的，当然就是最亲密的家人啦。再来是好朋友，或者是你的宠物也可以，甚至是没有生命的艺术品或者是大自然。这个领域是我一直以来最弱的一块。我的原生家庭是个感受不太到爱的地方，爸爸跟后母都不太懂得如何去爱人跟被爱，这让我在人生最精华的学生时期，一直到35岁左右吧，爱的仪表板几乎是空的。幸好遇到了一个这么爱我的老婆，一起生了一个全世界最棒的女儿，让我知道我也有爱的能力的。我记得几年前我状况不太好的时候，老婆问我一句话：你上一次明确感到自己被爱是什么时候？我那时候竟然答不出来，但现在我可以很轻松的回答了，我无时无刻不感到自己是被爱的。这个仪表板我现在给自己80分。再来是游戏啊，这里是最启发我的一点啊。作者定义的游戏是你光去做就会感到乐趣的事情哦。但重点来了，做这件事情的目的是单纯为了乐趣，而不是为了报酬或者是达到某些成就。这对我们这种个人工作者来说太重要了。我之前都会觉得，既然我现在做的事情都是自己喜欢的，那工作对我来说不就是玩吗？这个想法是错的。工作就是工作，不管你再喜欢，它还是工作，不能跟游戏混为一谈。所以啊，该追的剧还是得追，该看的球赛还是得看，该出去旅行的还是得去玩。我今年忙到一个段落之后啊，也要把泰七重制版找来玩了。游戏我目前给自己60分，勉强及格了。工作这个领域大家就比较熟悉了，作者要我们列出工作的所有方式，然后评估整体的工作情况，收入好不好啊，会不会太累啊，喜不喜欢啊等等。记得啊，要把家庭主妇或是家庭主夫，还有照顾父母啊、义工这件事情也考虑进去哦。我认为全职妈妈的工作时间压力跟价值啊，绝对不输出外赚钱的爸爸。我目前正在打造自己的快乐事业中嘛，也很喜欢正在做的每一件事情，所以这个领域我给自己90分。于是我的仪表板长得就是这个样子，看起来不错吧？画出来之后，我就知道自己应该在哪些领域多下功夫，有哪些领域持续进行就好。很明显，我应该多玩一点。最近日币跌成那样，是不是要再出发一下？把仪表板画出来后，作者提醒我们一定要把没办法解决的重力问题给抓出来，然后接受这个事实。我之前举过一个例子嘛，现在房价这么高，又在没有家里帮助的前提下，在台北买到一间理想的房子，这个就是办不到的重力问题。我重新拟的问题就是，要怎么样建立一个在哪里都可以工作的事业，让我可以在好山好水啊，房价又相对便宜，又能到处玩的台东买房子。而这就是我未来3年的计划。弄清楚此时此刻自己人在哪里之后，接下来就是找到前进的方向了。
步骤二，打造人生的罗盘。每个人都一定要有自己的人生罗盘啊。很多人卡住的原因，就是他们用别人的罗盘在过自己的人生，可能是某个成功人士，或者是你偶像的罗盘，也可能是这个社会约定俗成的成功罗盘。最惨的啊，是那种你爸妈自己办不到，硬要塞给你的罗盘。如果啊，你没有仔细思考这些罗盘适不适合你，就直接拿来用，那你的人生可能会卡得很死，过得很惨。幸好我天生反骨，爸妈想给我的罗盘我一概不理，但是还是不免用了成功罗盘一阵子，后来也及时发现这不适合自己啊。现在终于成功打造出属于我自己的罗盘了。作者说，打造人生罗盘需要两样材料，第一个是工作观，第二个是人生观。首先要找出工作在你心目中的意义，你为什么要工作，什么工作才算好。人生观就是你对世界的想法，你认为世界是如何运行的，人生的价值来自何方，是名利还是个人成就吗？你的人生跟家人、社会、地球上其他的人有什么样的关联？然后就是那个大哉问嘛，人生的意义是什么？工作观跟人生观会随着年纪跟人生不同的阶段有所改变哦。我觉得啊，这个人生罗盘就跟海贼王里面的记录指针一样嘛，随着人生旅程的前进，到了一个新的地方就会有所更动。只要持续思考这些问题，自己的人生愿景就会越来越清晰，它会像灯塔一样在前面指引着我们的方向，让我们不会在伟大的航道上面鬼打墙。步骤三，找到自己的基本设定，弄清楚自己的起点，准备好自己的罗盘，知道要往哪个方向走之后，接下来就是厘清自己喜欢做什么，擅长做什么。最近很流行的 MBTI 就是一个很好的工具哦。我测出来一直都是 INFJ-A。根据雪莉老师的这本书里面讲的，我是一个相当内向的人，只要在人多的地方就会一直失血，独处的时候才能获得能量。我也是个敏锐的人，进一个房间就可以感受到这里面这群人的磁场，我也有蛮强的执行力，但是必须找到跟自己核心价值有连结的事情。我不太喜欢每天做固定的事情，这会让我难以发挥创意，无法运用直觉，而常常觉得很压抑。如果一件事情让我觉得很没价值，或者是太市侩，我也会不屑去做。所以之前做科技业业务的时候，真的让我耗损太大了，日复一日的应酬啊，跟客户在那边冷消微，为了写报告而写报告。我觉得我除了赚钱以外啊，对这个世界没啥贡献。大老板在慰留我的时候，邀请我来想象，公司卖的晶片做的便宜手机，可以帮助到很多没钱买手机的人啊。但我就是没办法连接起来啊，太牵强了。于是我经过了十年的尝试跟失败，才找到现在在做的事情。书中另一个找到自己基本设定的方法，叫做好时光日志。每天结束的时候，花点时间好好写下以下三件事情。第一个，自己工作时进入心流的时候在做什么，有哪些事情啊？你做的时候是完全投入，心中清楚明白，知道该做什么，怎么做，做起来全然的镇定跟祥和，感到时间一下就过去了。第二件，追踪做某件事情的时候精力充沛的程度，有哪些事情你做完可能觉得身体劳累，但是内心感到法喜充满。对我来说啊，录 podcast 跟来宾有个深度的交流就是这样的事情。而应酬跟 social 对我来说就是相反，每次结束之后我都会去掉半条命。第三，如果有一件事情是能让你进入心流，做完之后就感觉精力充沛，那就问问自己为什么，并且详细的写下来。像我最近一集访问到我好朋友李承宗大师，我就感觉跟他的价值观啊，跟人生的想法是相通而且有共鸣的。一个小时的时间一下就过了，而且意犹未尽。如果一时不知道怎么写，书中教大家一个 AEIOU 方法，但我觉得有点难记。我觉得就把人事实地物给写出来就很完整了。记得要尽量写详细一点哦，与其说今天开会的时候很开心，要更进一步写下哦，原来是自己在做总结的时候获得老板的赞同的时候很开心。写了一阵子之后啊，你大概就会对自己适合做些什么事情有个底，然后就可以进行下一步了。步骤四，发挥想象力，画下心智图。这里的心智图不需要有逻辑，只要先选定一个主题，接下来就是天马行空的随便联想，从一个词带出另外一个词，重点是要快，最好到3到5分钟之内就要完成。这可以跳过脑袋前额叶皮质的理性审查机制。写完之后啊，再从最外圈、最天马行空那些词拼出一些可能的概念。这里我举一个我自己的例子来解释哦，像我就超级喜欢骑脚踏车的嘛，每次
次出去骑车都会让我感到自由，我就用脚踏车当作主题来发想。第一个就想到之前尝试过了脚踏车旅行嘛，然后还有脚踏车店啊、脚踏车民宿啊、 U-bike 啊、三铁啊、脚踏车餐车等等。脚踏车店我又发想出脚踏车进口以及 recumbent bike 这一个我很想弄一台来玩玩的车啊。脚踏车旅行我又发想出带团啊，接下来就是导游啊、领队啊、亲子团啊、挑战团等等，接下来是几个我很想再去骑的地方，像是纽西兰啊、欧洲啊、日本啊。三铁这条线我想出来的是教练啊、职业选手啊、三铁装备啊等等等等，大概就是这样子。把最外圈的文字整合起来，我觉得我最可能做的就是跟旅行社合作出亲子团啊，由我带大家一起跟全家人在欧洲骑车旅行，光想就觉得很开心嘛。大家觉得可行吗？对那些困在自己工作里的上班族来说，这是一个突破困境的好方法。重复这个步骤几次，画出几个心智图之后，就可以进入到重头戏奥德赛计划了。步骤五，奥德赛计划。真实的人生不只有一个最好的选择，而是有无限多种超棒的选择。作者要大家想出三个就好。人生一，你目前做的事，可能是现况的延伸，或者是已经想做一阵子的点子。人生二，万一事情生变，像如果 AI 把你的人生一取掉，你会做的事情是什么？人生三，如果钱跟面子都不是问题，你会做的事情或者是想过的人生越疯狂越好。而每个版本都要包括以下四个东西。一条图式的时间轴，跟事业无关的个人生活都要放上去，替每一个计划取名字，增加仪式感。写下那个计划要考虑的问题，有什么疑虑或者还不确定的地方，然后在仪表板上评估四件事情。A 资源，包括时间啊、钱啊、技能啊跟人脉。B 喜欢的程度。C 自信的程度。D 跟人生观和工作观的一致性。这里我举那位很喜欢索隆的工作伙伴当例子哦，他看了这本书之后啊，马上就画出了自己的奥德赛计划，我觉得超棒的。他的版本一是成为剪辑师，取名为 Motion Madness。2024年一边跟我工作，一边上课学习剪辑技巧，然后经营自己的 podcast 啊，跟一些 side project。增加经验。2025年拍出三支片子，拿去申请学校。2026年出发到欧洲去念 film school， 这个是他目前正在进行的。喜欢程度跟一致性都相当高，棒。版本二是成为语言学家，叫做 language lunacy， 连名字都有疯狂但本人看不出来。同样也是上一些相关的线上课程嘛，然后开始每年都要考过一个语言检定啊，包括法文的 C1， 还有意大利文啊、西班牙文啊、德文，还有瑞典文的 B2。并且申请学校啊，超狂的。这个版本的四个仪表板都比上一个稍低，但也都还不错。第三个超有趣的，我很喜欢，是成为意式冰淇淋师傅啊，加电影放映师。他2024年要到意大利学做冰淇淋，2025年回来买一台卡车，改装成可以放电影的冰淇淋餐车。2026年要全台巡回卖冰放电影啊，实在是太好玩了。但他可能觉得太天马行空了、所以自信程度跟资源的分数都不高。相信我。如果你花点时间做以上两件事情，你会觉得人生怎么这么好玩，怎么这么多可能性。但是啊，在行动之前呢、你还要再做以下的步骤六，来增加你的成功几率。步骤六，打造原型。原型的英文叫做 prototype。 设计师啊，在设计出最终产品前，一定会做出很多版本的原型，目的是测试计划行不行得通。上一集节目讲到了大型建筑的模型，还有电影的分镜图，都算是原型的一种。人生的设计可说是姿势体大，当然也要谨慎行事咯。在做任何的大决定，展开你的奥德萨计划之前，一定要先打造原型。这也可以分成两个步骤。第一个叫做原型访谈，就是去找那些正在做你想做的职业，或者是过你想象中生活的那些人。想开咖啡厅，就找一间你心目中理想的咖啡厅，想办法跟老板混熟，然后听听看他对这个职业或者人生最真实的想法。当然也不能只是闲聊哦，一定要事先做好准备，把这个行业的酸甜苦辣、要具备的技能以及需要克服的困难啊，一五一十的给问出来。接下来就是第二步，原型体验。讲白话就是试水温啦、问问老板有没有兼差的机会啊，或者干脆做一阵子白工。像白坤可一开始就是这样，在台客导演身边学习，才一路成长到现在。好，假设这个工作你已经问了许多前辈，综合他们的分享经验以及你实际跳下去做一阵子之后的心得，你觉得这真的是你要的？接下来就是最后一步了。
步骤七，组建团队，持续行动。只要是有参加在你人生设计大业的人，都算是团队的一份子哦。最重要的啊，当然是亲友团，尤其是家人。虽然他们不一定会很密切的参与你设计的过程，但是你做的每个决定都会影响到他们。千万不要顶下一间咖啡店之后才跟你老婆讲，会出大事啊。再来是你的生命设计小组，顶多3到5人就好。他们也都看过这本书，也能跟你一起发想彼此的奥德赛计划，并且能够全心投入，为彼此提供有建设性的意见。你们可以定期聚会啊，分享进度跟检讨修正，然后互相鼓励打气。第三是参与者，也就是你工作的同事了。最后是你的支持者，这里的人数就不限了，可能是你的连友哦，他们都关心你的生活，能够鼓励你走下去。不管怎样，人生这条路上一定是充满挑战的。如果你想要打造一个专属于自己的最棒的人生，那能够参考的成功案例可能不会太多。当自己受挫或者失败的时候，一定要有一个团队来支持你，让你能持续行动直到成功为止。以上就是这本书的分享，应该要破20分钟了吧，但我真的超级超级喜欢这本书。这是一本极少数我会想推荐给每一个人，甚至买来到处送的一本书。这内容相当的浅显易懂啊，作者又超幽默，重要的是它对人生造成的影响可以是深远的。而且这本书还没有改版哦，打折下来才差不多250，真的是相当值得入手啊，赶快去买报，强烈推荐给你。最后也来推荐一下我的电子报啊，张修修的自由之路。我每个礼拜会分享我跟网友们在通往财富自由、免于病痛自由以及心灵自由这条路上的探索跟实践。网址是 shoshoshow.tw/free。如果你想要在人生这条路上有人结伴同行，欢迎加入我们的行列。最后我要跟你说，你很棒，放轻松，别太逼自己了，人生是很长的，打造属于自己的梦幻人生永远不嫌晚。我们下期节目见，拜拜。